安安啊，善安。每个人的招都是以牙还牙，就是传奇流川枫，传奇缝合怪，直接提早太有热情了吧？因为我明天应该是要，明天要忙，今天开晚一点好了，不然今天打到三点好了，大家说好不好啊？开玩笑的啦，太累了。传流估一下要多少台币？到竟然。我保守估计，传奇流川80000左右台币。如果要第一天就把它弄到满的话，传流靠腰嘞！你这他妈的模拟器没有插，还好。我干好猛哦！哎，他们都猜得到哎，真屌啊！喂，再来啊！奇怪了，那么牛逼的吗？有欸，好会猜哦。好呀。里程能便宜哦。我不是说点券呢。我是说台币呢。怎么可能比藤真便宜？我是指台币呢。台币安那款我较便宜，哇！传奇流川枫技能完全没创意，真的哎，所以我才说集训高沙做得很好没。玉柱很会猜耶，跟鬼一样耶，好妖耶。看大家都好铁哦，不要啊老哥，好，鬼子抛头。他没有猜这个不打，除非跳走。我社团的等级不是才限定50等而已吗？我记得我才挑50而已啊。我没记错的话，我只有挑50而已啊。应该说，我根本没挑啊。就我记得我社团等级限定是很低的。50等有很高吗？有在玩的随便都有50等吧。好飞又没地，你这空位台打出来的几率也太高了吧。还了一颗，小啊，好卡哦这个人。
冠高居然挨不到第三只传奇角色。我只知道那个，我只知道那个看起来很强而已，传奇流川枫啊，那技能组看起来就是守不住。我觉得五十等很低了呢，社团等级啊，干一堆都要限制60、70的哦。有，哪里可以看？那个陆服有释出消息啊，姚哥不是也有做介绍吗？姚哥跟阿关的影片可以看一下啊。积极。我发现他还是要带力量比较好。我看了技能的没？怎么刚转过来又生无可恋了？还好啊，我刚打而已啊。今天星月 baby 好像有要一起打的样子，所以应该是还要，就是等他一下。啊，他还没好，我就先自己打。欸，对面现在大家都好会猜哦，高沙啊。我看到技能啊，干！我觉得那接球后撤超快的，那真的守得住吗？而且他接球，他有两种形态的接球，一个是空接灌篮，然后一个是接球后撤，就是他有两种面向的进攻，我觉得超难守。他那空接，然后再加那个接球后撤，那个对位者要怎么守啊？超级难的哦。高沙没有镜头，命中率好差啊，确实。他重点是现在流川没有看到传球技能啊，就是他如果再把传球技能加上去，那角色完美设计的完美，太强了。啊，现在的人都这么会猜的吗？他那个接球后撤，如果可以加传球，干根本无敌，超强。他那接球后撤，如果再带一个传球的话，那真的超级强。疼。鱼。安安啊，后侧没有传球，但可以拜佛。刚才那后侧还可以拜佛，真牛啊！盖什么？马卡塞德格鲁。罗马哥安安啊，凯尔罗伦。看他后世还可以拜佛，有点太猛。但是决定性的差距在于不用用加速。对啊，他那个不用用加速太强了，他那个触发后撤我感觉跟高野的类似，就很接近高野那种感觉。我感觉他的那个后撤是可以完全不用那个，你知道吗？干，被踩到了。哎呦，看，
抓什么三条线啊？后续书甲上真传才是无解，对啊。在他妈的再刷三条线就投降啊！干，到底在气氛什么东西啊？你在气氛什么东西？你在气氛什么东西？你在气氛个什么东西？进来讲没？这两个他妈到底在气氛什么东西？玩的他妈又不怎么样，在气氛什么东西？和你朋友说，叫他进来啊。我是五藤游戏，怎么了？你问他在气氛啥小？笨死，妈的！哎，可怜，人家是笨死。哎，可真的很可悲耶，现在这个玩家真是越来越可悲耶。有个悲哀的这两个人。晚上好啊，不知道在气氛个什么小。烂就算了，还爱气氛，真的是悲哀。看图像是转换形态，可是他那个应该不算转换状态吧？他那个应该跟吉藤一样，点了就可以开，点了就有招式可以用了。妈的屁孩，只是刷表情，真是个垃圾。会不会跟吉畜牧一样？感觉应该不太，应该不太一样。他那个高抛有两段，看起来蛮帅的。换成另外一只手，那高抛的波点感觉就比较长，应该跟原本急流的高抛不太一样。哎，他那个高抛好像是可以直接用的，就是不用做突破动作就可以用。他不用能量吗？哎、欸，感觉是控位形态，没有，他不是有组织类大招跟进攻类大招，然后他总共有五个点进化点数可以用吧？啊，点的时候可能招式提升能量就那个高抛二段好像很慢，看起来一段也蛮慢的，但是优点应该是就是他的高抛感觉是可以不用那个的，就不用像流川枫他需要加突破键。他的高抛感觉是可以直接开的，
就是走的走一走就有点像一般攻框这样，他好像没有一般攻框技能吧？我看起来是没有。我看起来，对啊，流川那一招还需要做一个突破，所以其实急流那个高抛很好盖的原因是他的前置动作太长了。好，今日成就完成，又可以下班了，又手冒了小田的大招，这就是传奇樱木天才形态的强度啊！哇靠，一点看起来要预判跳，那我觉得那只造价人民币要12000的话，我记得传奇樱木那时候人民币好像8000吧，我听六总说的，那时候传奇樱木造价好像人民币只要8000的样子。那就代表它比那个还贵耶。传奇樱木8000-9000，小苹果安安啊，那是真的蛮贵的。保守估计啊，可是不是说有传奇樱木的人会折价吗？都不会记，记得，不是说有传奇樱木的角色会有。传流就会折价，你知不知道他那个打折是打几折？折3000点券，靠腰有跟没有差不多，折超少。有毛用，真的？那有折跟没折哪有差、啊？没什么差、啊。如果这对啊，真的要花那12000还差那3000点券吗？确实，真有道理。如果真的要花钱买传流了，怎么会差那12000？根本就没差哦。哎呦我的传音全能，全能量吗？现在传音都是全能量啊。蓝色能量，然后带那个篮板竞争加那个加秘密武器啊，那个进场5秒就可以满了。哎呀，他这个卡位补扣用的真好。我说对面这个泥沟，哦。我自己玩安卓，许道福，充值值7折，都是全能量的啦。因为你要开状态出来才有强度啊，你如果没有开状态出来的话，没有那个强度。哎、欸，喂，他是要传给那个。基于绿色潜能可以放跑动篮板吗？可以啊，如果你觉得30力就好的话，可是40力有40力的优点。二点，哎呀，抓到了，没盖到。你集训高杀的大其实不难盖、欸，他好像真的可以看得出来，他到底是那个一段还是那个。开过头了，反正以后都是以能量优先，对吧、啊？那角色都吃能量啊，你要能量才有办法开招啊，那也没办法、啊。没有跳步了，那、啊、这球一定手冒把它冒下来。
其余一般是如果对抗硬 C 的话，还是带个四全力比较好，因为他全力他还是蛮能秒板的。但是如果假设对方长音主塔、啊、或什么光音主塔之类的，那你就带三十力就好了，对啊。那给予打那个，我觉得还是他打吉花，我觉得还是是全力比较好打一点。但吉花如果带四十五力的话，其实我觉得也不好，也不好，给予也不好推。吉花真的基本不会全力，正常三三。可是吉花全力蛮强的哎，其实吉花全力也不会，篮板也很硬，吉花全力也蛮能推，因为吉花这角色卡到位置他就能补篮了，他只要卡住位置，其实就蛮不舒服的。哇，看现在的人都好会盖吉高哦，不打那个抛投还真的没办法，那也只能打一下那个恶心的抛投。没有卡位推人技能，对啊，可是他不带全力，他真的会被鱼柱那种系列的推到爆炸的那一种，直接推歪的那种。他如果不带全力的话，他遇到鱼柱系列的吉花，真的超怕鱼柱的，那是会整个被推到外太空去的。啊会，跑，干没劲。好，路虎底线流靠腰，妈的都不会进，看，好吧呢，不会准呢、欸，真的要深一些啊。欸不是啊，老哥，他们怎么都一直漏啊？对面打得超直接的。他们是以为我又要抛啦，然后这场比较不会盖了。那风矿也漏太凶了吧？来，主播不撞吗？哎呦，因为位置太难撞啦、啊。我想了，传奇流川枫有加速技能，应该是防守天花板的，没错啊，确实是这样。哦，星月 baby 好像好了。集训感觉集训脚会有进阶吗？应该不会。他如果集训脚要出进阶的话，他就不会用那个。假设啦，假设他集训脚出进阶的话，他就不用出传奇了。他干嘛要出传奇？传奇流川感觉很像吉藤那样，对吧、啊？应该是像吉藤那样子啊。哎、欸，那个小雪你 ，Hello， 南大家好，安安呐、啊，哎、欸，你要安安你的排位在哪里啊？我在航海是，
你是王牌 ，OK OK， 那你加我吧。哦。你加我这次。因为我的本尊已经传奇了，应该是排不到人。哦，好。对。就我们两个吗？哎，目前看起来是这样，没关系。这样不会有电灯泡哦，不是啦。你开好了吗？开玩笑的， okay. 开玩笑。OK。10341255。等我一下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哎、啊，你打陆府的比赛是打算找那个陆府的朋友吗？阿泽啊。对对对，就跟宝他们。谁？我不知道。跟宝。跟宝哦，我好像不认识。他也是国服那边的主播。哦，真的哦。哦，对。但我们就第一次组队，也不知道效果可不可以，有些没关系啊，就去试试看啊。你如果打进去的话，我要是有机会可以再当解说，我一定好好介绍一下。加油加油加油！我会加油。哎，再给我一次你的号。好啊，10341255。75。好的。随着比赛时间提升，能力的角色真的很好用。等了半天，终于等到今天了。对啊。但是今天我们小雪她比较忙，她等一下好像还要去团练啊！你也王牌了，哇！你爬好快啊！没有啦，没有啦，没有，我还有两只，都没有。哦哦哦，好啊好啊。那你按那个排位吧，不然我看不到你上线。Okay. 啊，到哦，我看到你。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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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你在比赛你要打什么位置？一样是主塔吗？哦，他们是想我打主塔，但是可能我们其中有一个叫 CP， 他也是打主塔的，所以可能他打吧，然后我就打工具。哦，你要打工具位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，就是还没试嘛，所以我们那天只团练过一次。哦，你们都还没练过，啊，什么时候要打外卡赛？会有那个吗？25号。25号快了哎、欸，下个礼拜哎、欸。OG 小流川，真假？哇哦，是本人吗？对，真假？好玩个，你要玩哪一只？你想啊，我都可以。嗯，你啊，不然你给你打工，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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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给你玩玩藤好了。小流川是谁？现在你们竟然已经不知道小流川是谁了。想一下，要玩哪一只？我可能也会打电报吗？我会啊，但是我这一只没有那个。就是我应该说，我用模拟器之后就很少玩仙道了。小流川历史人物，他也是个实况主，只是在脸书的实况主。俊斌哥晚上好啊，有哦，曾经两冠高 FB 双雄，真的耶，他应该也不知道遇到我才对啊，因为我又不是开本尊的那个 ID。你也那么快打到传奇哦？我前几天一口气打了7个多小时，全单排。真的全单排真的蛮虐的，这时候拿急流会比较好打嘛、啊？对哦，还有急流可以玩，忘记了。会，这时候拿急流会比较好打。可是我想说是要塞给高沙打就算了。对啊，如果是要塞给高沙打，就没有那么多的外面的问题了。哇，我穿过去了。但是没有要接球，对啊，给他打就好了，轻松写意。我就是捡地板的，我刚刚只是在思考要拿哪一只来捡地板而已，然后赚能量效益比较高了。哦，好板，吃了 ，OK， 看来对面完全不会爽。哎，等一下你传奇，我们继续排排看看会不会有人，好奇。我也不知道，这个 NT Nash
都玩三井的。他的打法其实蛮好抓，他超爱用那个叫什么，就那个后撤突破马上加那个跳投的那一招。我等一下来盖他。好，我去捡力吧。OK。办，哎、欸，用叫的就有了。哇，好凶！小田高级招式，捡到地板秒后，传奇流什么时候出？放心，台服没那么快。陆服听说是下礼拜。哦，好像被抓到了。武藤，等一下组队，吉福加吉花，好啊，我玩吉花，要玩那个果干阵就对了，是不是？我都说我知道他会怎么打了，这三井的打法我太熟了。今天怎么有 baby 这么香？对啊，今天是跟 baby 的约会，但只有一个小时而已，他等一下去团练了。我没有号，还是我们这边鬼转国服？没有啦。我等。你没有号吗？你可以玩台服吗？我可以借你号啊。没事。OK。机智球，你今晚不是跟宝宝一起组队吗？我现在就对啊，我现在就是跟那个一起打，只是他。没事，哎、欸，连进两颗，只是他说他只能打一个小时而已。他等一下，他好像要跟他队友去团练，是吗？你说你等一下去团练，对不对？他们还没叫我，就大概不要，反正他们叫。好啊，对啊，有啊，小流川，没事，跳。无敌地板，你会玩吉福吗？谁呀、啊？你呀、啊？对啊。我不太会，会有练过。好吧，等一下我们来试玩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就玩吉福加吉训花型，我玩吉花，我玩吉花。哎呀，没加速了。没有了。对啊，不然那个死球了。啊，差一点。没事。你教一下这个，可以啊。我倒是觉得没什么差，反正什么阵容都可以尝试看看。好不好？然后路人再配一个那个就好了。给我看。哎呀！抱歉，我想说，我先把大开一开。我下礼拜跟六总借一下，看有没有可以开箱传奇六川的号。没有跟他。太贵了，这角色。哎。不给。哎，没办法，我国服都靠这个上分。国服现在不是都会 ban 那个吗？听说都会 ban 那个叫什么，就是集训福田吗？或者是集训高沙？听说国服玩不到啊，对不对？再快的啊，看跳太早了，我这快的最近都跳太早了，要再慢一点。好、啊，我们来尝试一下好了，看这阵容还能不能打不打得动。来到了，秒，大部分 ban 高沙、藤真、青田，哦，猴子还是会 ban 就对了，恶心的角色，打喽，再秒。好啊，不然我们就来试一把看看。
忘记跳了，应该跳一下。经典模拟有模拟器还是非常麻烦的。你说那个一键跳扣是不是？刚好我第三个大了，大招真多。能量套。对啊，反正我能量套我也不会没板了，又没差。现在小田都是这样子玩了。是了。那你要打工具位的话，你可能就要玩一些集三啊之类的，有一些有时候就会需要拿那些角色来当工具位。对啊。什么？副 C 大部分都是能量套，对啊。连老没有啊，主塔有一些老花比赛也都是直接拿能量套出来，开局不用30秒就开大了。对啊，老花、吉花，甚至吉花比应该比较不会啦，但是老花也是蛮多。好啊，不然我们就玩吉运福田好了。那你就先，你说吉，对啊，你会用那个前凸吗？你在国服的时候，他们有教你玩这个吗？我还没玩呢。真假？你要不然我玩吉运福田。好啊。等一下，我也好久没玩这一支了，看。我想一下啊。欸，你等我一下，好，可以，可以，我们直接上场好了。我模拟器完全没玩过集训福田。你想玩集花还是集花？你玩集花吧，这阵容要配那个集花补蓝的，跟他拼的，好玩，好玩，好玩。他的前凸投篮怎么按啊？我想一下，是盯防键吗？对，我忘记了。那他那个踏步呢？那个踏步要怎么用？等一下，我直接带一个超级灌篮大阵。我有错过结婚环节吗？还没。祈福优势也是要镜头，没错。没有带镜头有差吗？有，命中率有差。你那个套镜头吗？好像没有。不是，台服很少人特别去升镜头套，真的少，真的少。哎呀，他漏了，差多了，真的。要先挂机。没错，开扣。帮你补。好，那不会进。秒板可以，秒板机器太神啦！好久没玩这一只，看我模拟器根本没玩过这一只，完全没有。鬼补，哎，你怎么没有补蓝？你怎么没有按补蓝？按错了。没事没事。好冒哎、欸，有啊。没事。我是鬼子秒板机器，哎，老哥，这样还控位，牛啊！毛加盯防加传球 ，OK。那毛不是那个不太会被盖啊，我是说那个，哎，我可以用那一招那个福田那个。你看按错了，看好铁哦、喔，不行哎、欸，没有镜头套怎么那么铁啊？等一下，我想一下铃兰之矛的数据怎么按。我模拟器完全没玩过这一只，完全，所以我这个，我哎呀，被抓到了！我想说来偷扣的，啊不对面漏了。突破加什么？我连灌篮的铃兰之矛可能都忘了怎么按了。啊，少一步啊！好，你准备补篮了，我已经准备好了。OK， 我自己补就好了。哦，我要再近一点，是不是 ？OK，
啊，我的。啊，有了有了有了，哇，被秒走了，有了这个位置就可以了。开大了吗？哎呦，好冒啊！下来，鬼之防守。我是防守派的集训福田，我是有冒的那一种。我再打一次镜头，我再打一次镜头。OK OK OK OK。不，漂亮，成功了，成功了，成功了。哎，我们神雕侠侣就要靠这个组合杀爆全场。哎呀，少一步啊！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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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冒起来！哎，老哥，你跑掉了。里面是镜头 ，OK， 那我就去近一点的地方。也想偷窥呗，慢的，哎呦，可以啊，小雪好猛。哎、欸，我是第一次。真的假？听到了，听到我打都摸不到。这一步补不到。完了，人家流川枫看起来怪怪的。我有拉，我有拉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没了，没了，没有球了。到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OK，OK，OK，OK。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不必再放水啦！哇！哇！还有我，不要怕，我是鬼之集训福田，专门补扣大师。啊，到了。啊！我想盖他灌篮，失败了。失误了，我想要按个灌篮的那个灵丹之矛，这是没按这招会失误哎，这颗应该是会是篮板球，哎，来不及，没有镜头很铁，点不进呢，真的很铁，真的，都进了进了进了，终于，再打铁也要爆开。挖死你！郭靖，他怎么那么准呢、啊？等一下啊、哦，我用灵丹之矛来打这个镜头，可是算了，打灌篮。干，我觉得打镜头弹出来会没板，打灌篮好了。他、啊、开大了，应该是长硬的大。先叠一下超，等一下掉球了。下来，哎，该他不给，废物游戏。我应该还有时间。进，超铁的。你这样这样太棒了，来不及啊，来不及进去了。其实我们拿了八个板，我但是对啊，对吧？按补不进啊。真的，哎，确实有点难，没有镜头的就是这样，真的。铁男篮球队，我们神雕侠侣落败了，再玩一次好了。等一下、啊，你等我一下，你等我一下下，我去训练场，我去训练场摸一下那个灵兰之矛到底怎么用，因为我模拟器第一次玩这一支，我之前完全没玩过这一支，我说模拟器啊。然后我来试一下那个灵兰之矛，至少我可以打一下那个灌篮的灵兰之矛。那个跳投的那个镜头的，我发现对面根本不会盖啊。对啊，那个冒点、欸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好像是。换出去有时候。对啊。啊，我要连电脑也不会盖。电脑也盖不到啊，哭啊！算了，等一下好了。
开大街中投大。不是因为我没有在我都是自己按的，就没有在那个没有设聚集的，所以我也不知道那个要被盖才会不会触发。那我记得按键是突破铃兰之矛，然后灌篮再加传球，应该是这样。除非我用的是二段铃兰之矛，那我们再打一次吧。好，鬼之阵容，那叫他先拿一幕好了。这样不太软，还是你拿好了？好吧，我拿好了。这样子我们打别的好了啦。你会玩仙道吗？我就不会。哦，你不会是不是？好了，等一下我玩一下。但我的仙道就是比较菜的那一种，我进阶仙道没玩过几次啊，都用老仙道的模式。可以，你可以玩这只。直接开大接中投再按三。哦，你说那个铃兰之矛尽头的那一招，我刚刚有用啊，可是对面完全盖不到铃兰之矛，应该说对面完全盖不到尽头，所以根本没触发过半次。然后我们就对啊，超铁。说国服那边也是用慈善来补这个福田的。哦，是啊。哦，对，然后就慈善干扰他，然后有机会拍他的那个假头，然后慈善再盖。哦。对，然后就这样就可以完美守住他了。没事。你要哪只还是我？好，我守这只好了。好吧，真棒。OK。有你在，我就开天才形态来帮助你，你可以尽量的打。OK。跳步板，他们全部都跳早了。OK， 两个助攻。抓料有这是巴斯钢年。OK， 这招其实蛮好用的，坦白说，这招占极限一点位置，然后那个是骗人效果很好。哦，被顶到了，不过还是有干扰。哦，干啊，这个位置也挑到板了，跟鬼一样。开炮 ，OK 。我们打的就是这么直接有效率。被顶到了啊！猜错了。现在打真的都会遇到双排，对啊。我就说没，我那天单排七个多小时，对不对？全部都是双排，那也不知道是怎么了。哇，1.5，我被 juke 到了。没事。我们这也在。你好准啊，我有记得。米粉，对面绑架阵输成这样，正常啊，就猜到一两颗，那大又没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我的退多了一点。他已经没有传球大了，说你要去篮下打那个、喔。哎呀，抓到了。哦，鬼偷。来，等一下，可以的。哇，他跳走了。这女生是谁啊？这女生是星月 baby 啊。这个没有命中率，怎么又进了？有啊。啊，对，你刚刚被盖了，你刚被盖了一个攻框，我忘了，先帮你贴一下。三。啊，他跑出去了。
正常这招是突破到对角后仰，但那个突破到对角后仰其实蛮好抓的，坦白说，就是，赤木反应蛮快的。哦，原来他有决胜补扣，踩到，有，挑起来，有。我帮你卡一个，这颗不会进。不得不说，原版最强还是长音，就是那种超极限的那种原版，真的还是长音比较顶。就算那个传音可以用那个跳步篮板好了，但是那个横向的篮板还是长音比较强。嗯。距离还是有差，欸，那速度很快，这个不会进。哦，那第二球有啦，对啊，他刚刚开大的时候前凸一次。这游戏跟朋友玩比较好玩，确实。干嘛单排去受苦呢？这反应蛮快的，我觉得这个难相啊。三点，哎呀！进 ，OK， 看来藤真还是一个无解的存在。你跟那么多女生玩，终于有人可以语音了，乱讲，好吧，哇，哇，追不过去了，他不知道为什么停了，他挂机啦，对啊，他现在又回来了。偷，我没偷到，好像增加一点。哇，他又跳慢了。他是在还是不在？进仔，他在，会蓄力的，不可能是电脑。长发樱木的起跳篮板速度的能力还是比较强。哇！啊，这个怎么进呢？真猛！哦，给机会了！不会进的。没错，我本来想说他再拉一次，我就要用跳步后侧跳步帽去盖他。其实社团还会再开名额吗？干，我社团根本就没有满啊！为什么你们都说我社团已经满了？我社团才四十几个人而已，我社团是真的没有满哎。等一下晚一点我再开本尊，等我们新月 baby 去练球的时候，啊，我们再玩。等一下叫路人先拿藤真好了，然后我们就玩那个集训福田加那个。啊，看起来没藤真，完了，不能申请哦。那我们要拿什么？我不知道，他玩集训木了，还是你要玩高山？又断了一下。我今天的那个网路好像怪怪的 ，OBS 一直断。新月 baby 有听到我的声音吗？有啊有啊有啊。OK OK OK。刚刚是不是卡了一下？因为我的 OBS 它显示断线了一下。AI 晚上好啊。那你应该要去国服那边解说吗？他们如果会吧，他们如果继续邀请我，我应该会去解说吧。我觉得看看不同的比赛还不错。对啊。晚上好啊。好啦，我重新设定一下，今天晚上12点，我们开放这个社团加入。男说也说他网络卡爆拼，还是今天中华电信爆开了。因为台湾都是用中华电信的网路，几乎啦。三点，干，底线流。哎、欸，他们你知道这个就是陆府在玩的东西，他们就站两侧底线，超恶。我要撞死他就好了，怕啥呢？鬼子爱的撞撞撞。
没抓账，站在外面了，站在外面了。我的，真丑啊！没撞到。三点。哎，这什么游戏呀？打工框还一直弹出来。好啦，好，没问题。再来。再来啊！被抓到了。不行，我用盖子好了。哎，我弹三颗了，哎，太扯了，跑，要补给我了吧？妈的！再来。OK， 有了。如果不会啊？别闹，大哥，王牌使命啊！真的啊，好铁，有了啦，对不对？三，我去，哎，这个算上篮，这上篮很快哎、欸，这上篮会吃身位的那种。太棒了！哎、欸，我已经弹四颗了哎、欸，高框啊，有喽，抓到你喽，开大好了啦。这游戏攻框技能都不给进，我也不知道怎么玩。因为没有钱了。那个攻框是要用什么钱呢？我也不知道。镜头啊，他有哎、欸。攻框应该不是吃镜头了，攻框可能要吃上篮。哇！哎，好棒哦！哎，我有地板，太棒啦！啊，被抓到了。打灌篮好了，吉日木打高杀就是不上篮，直接帝王传球，对啊，抓到你咯。哎，这什么游戏呀？我已经弹五六颗了哎、欸，这一场比赛都不会进的那一种哎、欸，我第一次玩这只角色这么铁的。一直弹，好骂哦！地板之鬼，好完了，来喽，宝贝，有喽，用抛的好了，走个底线抛抛流，自投自抢，你看这个很好，自投自抢，再抛一次。我就跟你说高沙很好自投自抢啊，位置对方只要跳了就很容易掉板。哦，调皮好没给你哎，反正你的空档那么大，好又停再抢。在抢，这角色就这样子啊，他们都这样玩的啊，超恶心的，就一直抛，一直抢，一直抛，游戏结束，再一个爱的碰撞，吃了，抛，没有，好，先刷个 double， 看起来还是得这样子啊，被抛爆了。我已经快要十颗板了，哎，投降了，他不给我 double 的机会啊！我这个双十，我的测试他只要踩你一就可以啦。对，其实那个抛盖不到就干脆不跳了，因为他等第一时间秒板，他只要跳了他就一定再掉一次板，就一直掉板一直掉板，然后我就一直抛这样。高沙的卖点就是这个，对啊，他们就玩这个啊。没错，好抛，一直抛，好爽。所以说他这个自投自抛很强啊，自投自抛再自抢，再抛再抢。那我想问他那个帽点其实在哪里啊？怎么盖？其实我盖过哎、欸，我上次拿木声音我盖过，我后来发现一件事情，
他那个腰有一点预判在跳的，就对，就是藤先打，哎、欸，太好了，我们可以玩福田的阵容了，好，棒啊！高沙克制老仙青田吉公，吉训木也蛮克的，其实。老青田最克啦，青田超级 counter 的，来了，无敌补蓝大阵来了。这个之后应该会改掉吧，我不知道，但是陆服就都这样玩，然后站在两侧底线最接近篮筐的位置，因为那个位置距离篮筐最近，所以那个位置命中率最高。李白好像也这样玩吧。他们有一些人就看李白的那个直播，然后看他们都这样玩。来了，恐龙抗狼康，对面是那个恐龙抗狼，全世界都是这样玩。女生好可爱，不过声音有点小，我已经把 baby 的声音调到最大了、欸。感谢法兰克的1500块，感谢支持。哎，先踩一个鬼板，感谢法兰克的1500。OK， 我们武藤杯赞助有了，你好了吗 ？OK， 开补，我自己来，没问题的。OK， 哦。我们要从现在开始募资我们的武藤杯的资金，那这样只能到时候等十月要办的时候，那个资金就多了。左边啊，太早了，没事。好啊，用给铃兰之矛镜头了。铃兰之矛，再补，漂亮，可以，我们那个鬼补大阵。吉高很便宜耶，以后期出的角色来说，吉高算便宜的。死球冒他，咋不冒呢？哦，秒不赢他，完了，位置全部都弹在那个，哦，被雨卡到了，没办法。没有那个。好，哎、欸，你的声音好像有点断断的。哦，哎，铃兰之矛可以，有了，他盖到了。他当他盖这个的时候呢，哎、欸，完了啊，我们这藤真不会踩啊，完蛋了、啊。不会踩。镜头不能撞啊，镜头不能撞，没关系。哎、欸，这时候突然打一个灌篮，想不到吧？好爽。哦，可以，醒来了吗？哎、欸，贴他，完了，这板真辛苦。哎、欸，他看起来是没有干扰套的，他应该没有。对，应该没有。嗯，还有一般红字而已，他不是严重干扰。回补，完了，干有一幕那秒板能力太强了。哎、欸，你的。哎、欸，有了，好，我换我了，哎呀，哎、欸，可以出手了，老哥，投篮不算啊，对啊，投篮不能撞，我来，冒不下来，我尾特糖还没吃完哦。我吃糖果有一个跟很多人不一样的习惯，就是我的糖果呢都是用喊的，我会吃很慢，我都是用喊的。红岩杆篮板啊，终于镜头来一个，准备补干，找到我的嘉陵南之矛了，想到应该不会盖，省一个。好、哦，再传呢、啊。OK，
一段铃兰之矛我还是可以秒学会的。主播好会喊，确实哎、欸。哎、欸，我帮你踩了，我的，我真的被炸板了，冒他，我来，妈的，这个人蛮会抢的，哎，真不行，可以，真的吗？你看我们帮他补吗？没事没事没事，我这球打进头 ，OK， 那我就知道你会盖，兄弟，抓到你喽，我有打，我有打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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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双彩虹岩杆，秒板，干！妈的，真辛苦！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，终于！我吃糖果都用喊的、欸，什么糖都一样，软糖我也用喊的。哎呦 ，OK， 有铃兰毛了。车还好没掉，被撞停了一下，本来想要停顿一下再做那个进攻。秒板，有了，你终于有了，有了，太辛苦了，哎，谢喽，哎，这超难盖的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投篮盖到之后，那铃兰之矛触发超难盖。哎呀，预判跳了。主播我想吃软饭，小包包你要来打吗？可以啊。再来啊，补。不行，这两只篮，这两只篮板太强了。不，你辛苦了。好啦。没事哦。我现在知道为什么 HAT 有没有？要拿那个，他们要拿长鹰了，因为他们那个篮板就是怕对手有办法用长鹰去秒掉那个板，对，所以他们带长鹰的话就不会有这个问题了。安南，走吧走吧。你是快传奇啦、啊！嗯，我还有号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那好强哎、欸！哎，罗马哥，罗马哥，藤真，藤真，藤，可以先选藤，先选藤。我们来玩好，我们来玩好玩的。我要用另外一只。我已经掌握到那个这版工程能玩吗？你是说集训工程哦，还是老工程？老工程能搭配的角色太少了，老工程大部分就只有配猴子，现在啦比较有威胁性而已。Baby 好强，怎么练的？我什么都没做哎、欸，我用这只也可以啊，只是那只拿到板的话，他没有办法马上补蓝啊。就是有没那么大的优势，国服打吉服都是盖，哎，可是我发现他那个镜头其实要有一点小预判跳，有妹子就是姜，没错，我可以想盖一还是啊？你盖一好了，你盖一好了。镜头出手快，对啊，镜头的锅点比较早，早很多。现在灌篮的锅点变很晚了，所以如果有时候为了要跳那镜头，反而会漏一个那个，反而会漏掉那个。好。镜头，干，来，我去，这是削了扣篮后加强的，没事，我是超级能量套，他会用那招复制的哦。干，那怎么没用？
跟我一样。镜头要这个距离啊，我这个距离就基本上离篮筐超近了，那命中率就会比较好一点。啊？很会盖、欸，都不会被骗。哎、欸，我做假头好了，假，好久没做假头的动作了。哇！没事没事没事。给我了。好啊。嗯。结果？哎，还得是我啊。心意安安啊，开扣。我卡到了。要、啊、不然我盖一好了，我盖一好了。好、啊。你盖二应该比较好盖一点。我没不带呢。可以可以可以。镜头。啊！自投自抢。厉害。还得是你呀、啊，集训福田。他怎么都不用复制招啊？这流川没点复制招是不是啊？那流川枫都不用复制招的、欸。啊，被骗了！哇！哎，我的，去抢篮板了。技能介绍，安安啊，晚上好啊。超级镜头啊，完了被秒走了。哦，不是我，好难。我来，我来，我来，我一段。镜头打铁会加速补扣，有这种事哦？啊，盖被盖到铃兰之矛了，我靠！阳寿啊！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骗他一下。哎、欸，好球，好阳哦，被他盖掉了、欸，这招很难盖耶、欸。没有啦，那小招而已啊，我有用灌篮呢、欸，灌篮小招而已。哈，那你可以学这个。他也不学福田的灌篮，我也不知道哎、欸，不知道为什么宁愿学这个。靠腰嘞，忘记他有大招了。干作弊啊！哎，我盖一哦，我盖一。好。啊！完了。这低板补篮厉害，哦，我知道要打什么，我知道打什么。哎，没按到两下，哎呀，来一次，来一次，来一次。干，这东西好像有点慢呢。我要错。没事。完啦。踏步要怎么按呢？啊，我的是100%的吗？老板，还会盖、欸？啊干！我其实我有点忘记这只到底点了多少，他好像有一个连贯的动作没有点到。老花篮板太弱了啦，对啊，比集花还难抢一点。对，主要是其实我们拿补篮，我们要集花是要它的那个补篮的效益比较高一点。所以老花拿回篮板的话，它也没办法转换得分。相对于集花来说，啊，我的连贯是不会被撞停的，对啊。太大了，麻烦。还是那个啊？没有，这个阵容配吉花比较舒服，老花其实会更不舒服一点。这是小茉莉的声音，不是啊？
就是星月 baby。看一下你的吉花带什么情况，你应该是带权力的吧？吉花。对。对啊。没事没事。感觉那个没有镜头潜能的命中率真的不太漂亮，但镜头篮板这个特质还要再另外升，就是那我们打别的阵容好了，还是我拿啊不好啊，你要玩哪一只？还是我拿去木拿上来。你好啊好啊好啊，然后我开还可以啊，啊不是不是啊，我开就也可以啊，没关系没关系、啊、不要啦，不要工程啊，工程干嘛、啊、我们配置就要配工程，要工程要工程，为什么他们会有一个观念是这个一定要配工程，蛮怪的。完了，他爆了。这个人高几率不会那个，不会躲那个。我只能把藤子给冒烂了。极高大招要不要点？你可以先把重要的点一点啊，点的也没差、啊，反正他一二段是随机的，可以点的。我忘记还是你玩。那个传奇硬木好了，传奇硬木那么厉害，没差没差没差。遇到这个嘴炮仔，刚这个气氛仔，这个三，早点休息。我觉得这个木不会玩呢，怎么办？感觉我也觉得，我觉得丢给你空间比较实际。玩的这个木声音，这个木声音怪怪的、啊，哎呀，完蛋了！不是啊，这看起来就不会玩。他刚刚还想拿老工程，你就知道他那观念一定是哪里有问题了。没老工程配传音又没有很好打，老哥。女生玩板真的很厉害啊！他帝王三不拉出去，对啊，不熟，没办法，这玩家是不会。老哥，天哪！他的幕布呢？干嘛？哎呀，被踩到了。他不会玩啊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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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是真不会玩。天哪，这才是排位的阿木，没错啊，他是真的不会玩。直接拿烟出来被他抓包，这不可以下蓝吗？他不会打，他真的不会打。完了，他是真的不会玩，完蛋了。
救命啊！让我封吧。对啊，我也觉得。让我封吧。啊！哎呀！我的天哪！他连换人也不会，卡了，没办法。别玩木了。真的耶。卡成狗 ，OBS 又断了。今天真的很累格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啊、哦！我把你卡住了。还有机会。哦，这个人真的超级不熟的。对啊。他为什么集团不好啊？股都要往你的池上贴，我怎么知道？这是路人最大的问题啊，不会玩的问题啊！啊！哎呦，早了一点，这才单排正常会遇到的阿木，确实超级雷。Oh my god！ 哎、欸，我给你空间好了，我给你空间。哦，多了，没关系、啊，他是直接盖二而已。哦，这个阿木真的是，他是真的连防守都不会守的那种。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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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投降了，这个人是真的不会玩。救命啊！这个人哇，给他玩木声音，妈不如投降。防守也不会跟，然后漏防漏光光，真的很可怜。天地会，香港。等一下。好啊。哎、欸，你在哪？等一下，你要我吧。单排吧，我受不了了。好啊。受不了了，确实。那有人吗？应该有啊。这个是谁啊？小抱抱、啊。对。掏出。传奇流川的例会出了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。这个真的是超级戳的。有啊，那个不，上篮都不敢上，手一都不。他连防守都做不到，就不用那个，欸啊、就不用想其他事情。也、欸、是。本来你要拿吗？高沙？好吧，我拿，好、啊，我拿高沙。那我拿。马布西，我遇过他，蛮会气氛的，看起来就很粗。哎，陨石灌篮给我看吗？陨石灌篮是什么东西？晚点再打，我先忙。你要演戏的啦，干的就你哦、喔，你就你还要演？先，嗯，先到吗？都可以啊，你叫他拿先到啊。先到，爸爸。嗯 ，OK。这样也要演戏？妈，一看就知道是你哦、喔！HC 超联队伍，先忙打球没毛病。12点直接入公会吗？太不会演了吧？对啊，哎，你一看就他妈的。我在他的欧迪后座。哎。
我手机上。啊，好，那我的我的我的，还没踩到。干，好秒、哦，追不太到他。有了，我给你打。我镜头抛死他。他帮你开守着，你守着。哎呀，我的！迈克呢？鬼吃！哇！你的，我走了。他们拿来补那个。他们都打，他们都……欸，我发现现在他们都会盖快的上篮，但他们不会盖，他们都不会盖灌篮的。他们都会越跳越快，越跳越快。啊，我之前应该要盖他的。嗯。我的没跳了。跪下来。不大。哇哦！继续。鬼子篮板球，灌几次之后又会变。对啊，就是我发现前面打上篮可以铺一下，铺成一下。哎呀，都过去了。好吗？骂他，捡，他应该有大了。哎呦，大哦 ！HC 防守还是不错的、啊，只是我觉得他们进攻，哎呦，干妈的被推掉，被推出去了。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鬼子泡泡。再来啊！干，被抢走了。说，有了空位，有在分配的。外面拉一只其实很难到完全分配啊，坦白说，要分配没那么简单。HC 我觉得他们的问题点一直都是在进攻，防守做得还不错。完了，瑞奇化了，二点爆不到了。哦，好。帽，鬼子篮板，被秒走了。哎，我的，没有啊！靠腰，你跳太快。
我的。没事。哎，他们怎么知道？哎，他们是最后委选代名的吗？我想一下，我们先选高沙。哎，对，他委选代名，他那个代名拿来封那个假上真传，蛮聪明的。其实我觉得集训高沙，如果对面有长鹰拿走的话，其实他可以补一只代名，就是帮忙捡地板的，还不错。那代名地板能力也蛮强的。地板没有剪得特别好啊，不然有机会被拉开。我发现他们真的是大家现在都是专门在盖上篮的，现在好像要先多打一点灌篮比较好，多打灌篮好像就没事了。走啊，社团 ID 我有 po 啊。星月 baby 不见了。啊，我在啊！哦，不好意思，我在没进去。哦，没事。看，泡泡现在裸体在家里打球。还是我们玩个传奇樱木的好了。好啊。玩个传奇樱木的阵容好了。给包包玩先到的话，可以拉个空间阵，当抢。对，不好意思，我那个谢谢。没事，你要团练的是不是？不是。还是你男朋友找你？哦，是朋友。啊！不要，阿爸用那个先到，我用木木。你要补吉山也可以啊，木木也可以，都可以。还是吉山？嗯，可以啊，看你啊。那比赛的时候有吉山，一定拿吉山。防守比较强啊，速度比较快一点。嗯。哦，开始就是底。我该上篮的哦，我该快的。对面该是同一队。好像不是。应该是吧，会拿代名出来守的感觉是同一队。我 po 在我的 YT 频道的社群啊，你去看一下就知道了。一共有多少台？哎呀，你在跟爸爸聊天哦？没有，我大概想留。聊我卡他好像也要打三套，我就说不要撞我们，我们在打。我靠腰，我的。灌篮啊，开错形态了。啊！你盖二，我三。好，我盖二。那开测试组，这距离没办法接，太远了。要站在中间，不能站另外一边底线，那会触发不了接球。哎，怎么今天那么铁呀？不然锁按太快了。啊，对，就类似这个位置就可以了。另如果你用另外，你再拉底线后仰，那个分就接不到了，触发不了。他们拿那只来保地板。我的。没事。一点回来了，就两点；一点回不来，就两点吧。还有。好了，什么？我到底都点给武藤。
靠，要传不过去，超近的。可不可以？球。那维特糖好好吃哦，好甜哦。我在含糖果。啊，衰！我又倒了。这就是拿木木的比较大的劣势啊，跟吉山比较。原来是我没有，我找不到我那个好梦在哪。哦 ，OK。有了，我还没，可惜。哦，这个板硬抓回来。回补，干他们藤藤直接跑来卡我。那个谁啊，小雪你注意球，先到给你会是空位，因为那藤补得很深。那藤藤基本上他都是直接往我这里看，所以你就是随时准备做那个接球速投的动作。高三的高抛是不是要预判？对啊，传奇技能卡就是要用点券买没。傻了，他怎么可能全部都免费让你漂？啊，这是垃圾炮，拉不过去。没事没事没事。啊，死！帮我重叠。阿爸，你要盖二，你要盖二。赌城盖二，应该是墙板。黑捏你当地那座慈善机构哦。干！那、啊、这出发直接球率太他妈的高了吧！红球。我有大 OKOKOK、okay, okay, okay。 感谢董内，是 Cycle 哥吗？应该是。不是啊，单牌有时候是真的会遇到一些很夸张的哦，那挂机摆烂的刷表情的一堆哦。那个卡住了，那个不进，靠背，很准。我刚才那个抛都不会进。资料先拿到，没有技能卡，你就等于还是个零趴的角色。完了，还好。没事，近一点，近一点，近一点。不要看。看到就再看，黑天你当地那座慈善机构的哦。对不对？看，等灌篮了。防守能力好的妹，好棒的妹子啊！她之前也差点打进超联啊。就差一点点，完蛋了！回一个，哎呦！先到打好了，小球。可能这球踩到不会进，所以。干你老师，我的，我踩歪了。啊，我的，没事。干，踩歪掉了。因为明天白天会转播，明天应该不会开吧？明天要出门，明天应该会休息。其实应该是你踩他一，然后盖。对啊，我盖二，只是我刚刚盖太慢而已。我刚刚开救世主。
其实开天才也没有不好啦，刚刚天才其实也可以接到球，只是那个其实如果用假上真传的话，我觉得那个叫什么，那个其实木木那个点应该会有蛮多机会，那藤真站超级偏我这里的，他基本上已经完全靠到我这边了，所以应该哪只比较好啊？可以啊，看你们要玩什么，随便都可以。那藤真已经完全不理木木了，木木机会蛮多的，就是你那个位置随时做那个接球树头的准备就好了，因为藤真那样站他没办法。大家很乐意看户外台，又没有妹子，下次我找个妹子再开户外台。而且其实我不知道 YT 要怎么开再用手机直接开直播，我要学一下。刚刚追求我的，我想说他们应该要打藤真，因为藤真不会进的。没事。对，好吃，聪明，还是开天才好了，我觉得机动性比较高，保地板比较强。哎，抱抱，你要盖一还是二啊？好，一样。你要盖一，好，那我盖二，我踩到了。没错，你这样就可以了。这个距离就是最好的，而且一定补不到的。改挡车男孩，星月 baby 有看那三道猴子那个吗？嗯，哪的？最近我 IG 有一个影片，没看呢、欸。你讲，还蛮红的。当然，就是因为他暗喻了很多人生的道理，所以，所以其实那个叫什么，蛮算是蛮热烈的，有空可以去看一下，我觉得蛮精彩的。好哦。哦，莫西嘞。那是个 YouTuber 创作者画的，虽然画的很丑。这个我应该要帮你跳的，我不知道他学的一招，干，踩到了，假上真传会被补到，用那个要直接喂传。简单来说，它虽然是虚拟，但是太过写实。没错，他就在暗讽社会的现象。干，妈的，我把我卡死！哎呀，我的，被绕另一个角度。只是安安啊！不行啊，我这个点打不了啊！干！整巴拉一直卡我，我的还好吧，只不没有单排，本来就是比较不会有那个啊。知识准备好要去澳洲打超联了吗？他好像已经去了。你看他自己打了，
他们现在重心都放在我身上，所以传给我不会有什么机会。嗯，猜到了。好吧。有了。我已经在了，礼拜天看我表演，好，没问题。那我安安呢？看他的机制球超级准。没有，我只有两一个打。我有了三个打。早了。你英文好吗？还可以啊，基本的都还看得懂。啊？跟他猜拳吧。哎，他们外面没在放啊，就是他们没有，他们都是里面放一个人在手里。我操！不，小豹不干脆开麦克风就好了，他不如开，因为开麦克风沟通不是比较好。对，进 DC 了不用麦克风的人奇怪。啊？啊！我要你这边，我刚刚看你关起来了。不是啊，他有在 DC， 可是他没有开麦克风。我机制超准，有机会啊！哎呀，我多了，我多了，我应该打两分。可惜，可惜，可惜，这颗塞也先到，他直接转身上来，应该会，应该没人守得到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时间来不及。不然不要打那个针，你先拿藤也可以啊。如果你觉得空间针不好打的话，天台没有点啊？你说什么？没点天台。有啊，我点就是主啊。但重点是他们补防的意识很好啊。我觉得刚刚不是因为就是主跟天才不会差那两步就变成空位，他们是直接把人拉出来的。他们是直接有一个人是出来对我的，所以我没有什么机会可以打。那假上真传也是一定会被跟到的啦，你只能用刚有一球那种未模式的方式去传，那个才是绝对跟不到的距离。啊？拿个高沙吧，要不？我根据我得到的消息是 TCT 这礼拜虎班会上，啊，但瑞奇不会上。但他们永远都没有全主力一起上过。我来盖那个抛球好吗？Hello? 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嗯 ，OK。你盖一，我盖二。好。啊，不然我就等秒板啊，等盖跟秒板。你盖。高沙康特吉普没有啊？吉普打拿着阵容不会打那个啊？吉普拿着阵容就是打前倾投篮而已。哎，你有镜头哦。对啊。那你为什么你第一颗就进了？塞，
灯柱。再抛。我这边。OK。那你其实我要。好。快走啊！这次我太怕了。金乳盖，给，其实给一个盖就好了，那个没有很难盖，就是提早跳就好了。哎，你这个靠呀，你这一只有镜头哦，它有深，它有深哦，好准哎，靠腰就是深的差超多，应该要打。位置刚好在花形的位置，那带老流川的用意是要干嘛？有了，他连老流川都想要拿来补蓝呢，有个白痴的，然后外没补到，外被直接漏掉，那拿老流也是想要补蓝。绝吃了，真的耶，我的TCT 这礼拜好像是打紫球出现吧，啊，他这礼拜打一场紫球出现而已，瑞奇要出国，所以他这礼拜好像不能上。明天出在我的超联战前报的那个靠腰，我都扑不下来。我记得这礼拜好像都是踢实力差距比较大的一点的比赛，这礼拜好像都是33YYDS 跟。这个 HC 实力差距比较大一点，二点的啊，我腰超快耶，这个动作出来再按跳直接来不及，这个要预，这好像也是要预判的，我可以给你。这阵容就是主位比较香吗？那是要带集训福田吧？你哦，你是说高沙哦？好，我等一下开就是主试试看，也是可以啦，跟他们打的东西有点像。太小啊！没有，哇！只是天才形态的地板比较强而已。还有 ，OK， 这个真的没办法，那个没办法用看的，不能等它盖到之后才动作。哎，他们传球按不出去。二团满的，应该是申请的人满的。12点再加吧。好。太糟了。好，跑，超级泡泡大阵。干，如果超点放这一只的话，就会看到现在这个画面。跑左边，他开大了。慢的。那晚上三排蛮多组的。三分球，
没有。啊！不输了，我高了。好补哎、欸！洗篮板。进。不知道这礼拜超联会不会，除了 HAT 之外，会不会有人再拿集训福田这个阵容出来？这支阵容其实也蛮强的，可是要会玩。打啥？查你，查你。好啊，你不然就先拿这支。查你好，吗？啊？不是传音比较好吗？哦，好啊。要拿传奇一木。你叫一下老阿木配吉藤，或是木木老木懂晃吉藤，木木懂利用跑位置。这时候要怎么守吉藤木木，又避免被晃到？那个就是有时候其实有时候不用太刻意想要去跳或是怎么样之类的，就是绕的好一点的话，加速开好一点，其实有机会。要拿什么？要拿什么？主播拿到高沙配可以开救世主看看，对啊，都可以啊。好，不然就拿这个证了。代表传送。还只要我开救世主好了，就这也可以开救世主来打，就是打有点像以前光阴的感觉，那可以更远一点，反正整天激流激腾，很麻烦。我盖一吧，六就是攻框的一。高沙我就盖二段，三段再给你们吧。只不过这次活动白哈，你说，嗨，你盖一吗？对对，我盖工框的一。只不过盖工框一的话，那不就难打？没有啦，我说急流跟藤真的。哦。高沙一我不会跳。主播这一次白嫖到传音，但技能卡好少，要都要配合活动才拿到吗？感觉是要花钱，因为毕竟有课传音的人都花了不少钱，很难那个空间打流腾，对吧？餐馆。你可以用1.5船啊！靠腰，我的站在，我站在外面，是一个大身位。那么高沙感觉是没也不会撞的那种。不然直播声音就很难打。
好球，跟我想的一样。其实我本来要自己灌的，但我后来发现给木声音，我们打的是一个传统篮球，我给了一个小球，非常的漂亮，这个配合。我的，活动改了不能白嫖。不会看篮球还是对位？不会看球啊，不用看。又断了、啊，又断了。好，我要的小虎。我今天我好像又卡了一下，对不对？靠，看我的，不知道你有大了。哦，你要准备，你要自己干。对啊。哇，今天 OBS 一直卡着，一直卡一下，一直卡一下，一直卡一下，一直断一下，断一下。可以，木生一张就能接，先到这个距离，触发不了接球。还是木生一的强大。可不可以？跳他！为什么没有 baby 的声音？有啊！有，在认真打球。这个高沙怎么会一直拉出来啊？靠腰，他就站在篮下撞木生，一直让他猜拳就好了。一直拉出来是这样。欸，我想要试另有一招。欸，干那个啊，那个按错了，他那个落地投篮要按什么啊？突破键是不是？他不是有一个空接可以落地投篮，你知道吗？三分不会进。哎，那个落地投篮是哪一颗啊？靠腰啊，怎么？那是传球线吧？啊，对，靠腰嘞！妈，最好有人会来抓这个啦！看，他是偷看台，看，看我们测了好几球，追锅！啊靠，被卡到了！啊！原来是传球键啊，我没有用过哎、欸，开空。那柳川用过大招了。我有大。OK， 没问题。啊，站在外面，我怕你倒了，我还可以及时补到干扰。我大。OK。呼，冲！太神啦！我刚刚切进去给了一个小球，这次我切进去直接一个暴扣，这就是典型的篮球在玩的东西。追，确定呢？我盖过高沙的大吗？有啊，其实高沙大蛮好盖的，这真的没有想象中这么难盖，还蛮好盖的，一点比较快一点而已。妹子是那个新月 baby 啊，今天开了几点？不知道哎、欸，至少十二点啊，十二点给大家来加加。哎、欸，他们不会守这个很爽哎、欸，一直灌。流川应该学这个。干！妈都知道他要学，看不到。哇，哎、欸，有了。赶紧的，再分一颗，漂亮！他的大比该死的那个转来转去好盖多了。哎、欸，对 ，Cycle 哥，你那天不是说你要通气一个人？你昨天不是说要通气一个人？一点是要球跳到最高再跳吗？你说流川哦？对啊，流川那一很简单的、啊，看你站位啊，站外面一点就用追锅的模式去盖而已。忘了不重要。我想你昨天好像很生气，刚好我欧付宝又坏了。哎、欸，没办法。谁？我要听。他昨天好像抖那一个东西，说要问一下那个谁是谁，帮我通气他。就是他昨天好像单排遇到他很不爽，然后后来那个
后来就刚好欧普宝坏了。好，换我要来玩高沙了。好。应该是同一队，应该是无名小卒，确实。我想说，昨天都不保坏了，今天正常啊。忘记不好吧？没事哦，灌高猴子哦。现在 YT 很热门的是三道猴子，我们灌高有灌高猴子啊。你要一吗？感觉我一比较好，看你了。干，跑到对面去了。超级干扰套，这。哎，小包包，你要一还是二？我一好了，我一好了，怕你被吃身位。还是不给盖啊！但是有盖到，然后他不给。有可能啊，有可能啊，这样就会弹出来。我的，我预判他要用突破跳投，我今天就被你用招吃死死。爽啊！那个灌篮，他的上篮跟灌篮就不一样的点啊！你想盖灌篮，你就会那个啊，这不会进，记错球数了，那、啊、我直接没跳，准备抢篮板，啊死了，还好，这招往外跳没进，就基本不会有板了，超烂。还有三人多一个仇人，不是啊，这真的很难盖哦，没有那么好盖哦。突然打一个灌篮，哦，被猜到了。他这个不会进，你不要担心，踩到就好了。哎，好吗？早上好啊，晚上好，你那边是哪里？好慢啊！地板之鬼，爽啊！自己盖还能自己剪，有这么舒服的事情吗？他地板超强哎、欸，你知道吗？知道。他是中锋里面地板最强的，干他踩一步就吸到了，超恶心。阿曼的靠，人家忘记了，干他人家急流会学这个啦，那么多好用的招式不学。不好吧，你学高沙的招不好吗？学高沙的招也爽。好，干被硫酸卡住了，弹到对面去了，弹到对面我就捡不回来，我踩到不会进。我要吃槟榔，靠腰啊，韦特糖啊，吃槟榔。我他妈看起来像是有在吃槟榔的人吗？哎、欸，干怎么一直弹到对面？他学高沙的招，高沙可以撞吗？急流复制招我没有撞过。哦，你要一哦，没听到你讲。虽然这颗我好像会被吃位置。灌篮，干！哇，打中我的点球！
哦，小爆，很凶哦。干，没办法，小爆爆有大招的话就补得到了。没，应该没大、啊。帮他拿出吧，我拿也没啥用。确实，没觉醒小田，捡球不是更好吗？对啊，觉醒超烂，因为会多空气墙，台服也不是一直不改这个。哎、欸，他怎么一直进啊？他怎么连进啊？长谷川小抱抱、啊，帮我捡！突然打一个二段。有女生的声音，肯定哦，这台香的、哦。庞公公，我靠！他第二球没到他三分。晚安啦、啊！走到就定位之后开抛。这个哇！什么？风味。小爸爸帮我守三分，他这个第四球。拿过来，拿过来。他一直记错。没事没事。够大了，可以赚个助攻。抛投好像有 bug 只能预判帽，那应该不是 bug， 因为他应该就是做成这样，鸡巴招式。啊，没事没事。我决定了，传流出了，先把光碟给捞起来。什么光碟？干！再抛。啊，完了！我抄一颗，哇小啊！已经有传奇流川枫技能影片了，我知道啊。啊 ，shit！我要按接球了，还没进去，来不及。哦，我的，没事。你要玩船啊？你先拿，还是要拿先到？还是要拿高沙？好啊，帮你拿高沙。看一下对面后两只要玩什么。他那个摸机的动作，喜欢反光的安妮，他在放毒，放不倒。好啊。我俩就绝对負けない。对面 GG， 我来守墓声音。我帮你盖二啊，一应该盖不到，因为他们拉不同边就盖不到了。一段啊，对，一段你盖不到，不然叫小雪帮你盖一啊。新月 baby， 你盖流川一，啊，我去守墓声音。他入府的人都这样叫他。对啊。真朋友。QK 靠腰，到底 QK 啊？哎、欸，没错，好嘛。
滑到了，严重干扰，靠腰还好是地板，原来是地板球啊，真是。哎，你第一颗都会进哎，靠腰嘞，怎么这么差那么多？那有镜头潜能，超级猛哎。该为什么要学这个也会进？你拿人呗，跑！看二二中二，要套网好准，超他妈准嘞！没事，赚个助攻舒服啦！干，难怪他妈的路虎都玩这个，太强了，那么又难盖。妈的，有个准！传球好像有一招小田转身投篮，但我觉得那招比小田的还强，看起来超快。他拿走了、啊、哦有那个很难撞啊，大回环要用盖的，除非你站超级外面，不然那个大回环撞不了，这不会进。哎，我他妈已经踩到他红岩杆了，还被他抛进了。干，很秒哎、欸、，YX 啊！哇，干这一只他妈盖工矿真难盖，看这一点，太大，好。再抛，这样我可以洗能量，好爽。澳洲大可以来处理它。没事，捡回来，再继续赚能量，爽啊！哎呀，我在抢，哎，再抛，爽啊！捡，给你们盖好了，盖不到，盖要走定，走到就定位。好，放心，他木神一定不会盖的。干，站了整场，终于还是倒了一次。没事，我等一下又有大了，先等高沙走进去。有了，有了，睡着，成功了，有啊、哦，100%的池上量二，舒服啦。K 到尸体了。哦，八了哎！带他，那个很难撞啊，大回环超难撞的，这最难撞的一招。没事，抛死他就好了。那么远想盖地锅、哦，妈，这球要是盖到，这游戏可以砍了。早了一点，要再慢一点点。
泡他。好，啊开，没事，他们也没有什么得分的招式，小意思。鬼子叠超，再叠。OK。哎，盖，你这盖差点他妈出事。你会盖吗？没有啊，有池上的时候其实不用盖这个，贴着、okay. 它也不会进的，还有时间来不及。有啊，我刚刚是已经准备要盖上来，这差点出事。对，我想说我要踩，我要踩严重钉房，严重干扰。玩传音好了，再多0.5秒，刚刚那把就炸了。要看有没有盖到。现在好，现在好。哦，可以，完美阵容。刚才那个拉极限三分接球位其实蛮远的，哎，刚那一球你投三分的那一颗，其实超级远。电鸟啊，一来就看到惊险的画面，差点倒台。哎、欸，你差我们，结果我们打了一个晚上，你也还没上传奇，奇怪了。本来想说，哎、欸，应该一个小时就结束了，就上传奇了，结果没有，现在已经2个小时了。没关系，有空分一下。借款潮，看现在灌高的都直接做信贷了，是不是？好啊，直接刮的，对啊，他那个可以撞，但是应该传得出来吧，不然就直接喂传也可以。哎、欸，可以，哎、欸，干，又他妈又弹出来了。哇！好冒，冒他，我栽嘞，冲！干，皮了一下，我的，先试探一球，有了。好球。哎，我的，慢一点。如果是猴子的话，就是一定追不到的。应该不到了。嗯。啊、没错啊，他不正常啊。还有我的没按到，他这个站的，他的这个站在线上也都能按的，超屌啊！极限位。很小啊，赶不及。阿秋。先走了。红啊！干，用撞的。射！又被挡住了。
准。啊！人带过来。是我。哇干！被补扣了，被补扣的分数我要拿回来了，两秒钟拿回来，应该是一秒。我的板。他们超级能力不强。我没事的。咱们接就触发不了，移动了一下，控位。我这是100%，应该可以打一下那个接球前凸的东西。很爽。慢啊，不要跳，跑倒了。假装那个。哦，不是的，没有的。盖，没可能进啊！他们补扣都用的好好，我不会按那个补扣，但那个是推到之后那颗按键就会一直出现在那里，还是推到的瞬间才有？是说我的也没点那个补扣的是，补扣好像蛮稀的。好，小雪应该要快要传奇了，应该是吧。嗯，最近有一波连胜，走吧走吧走吧。哎、欸，没有，中间也输了一场，输输赢赢输输。来了，妈！嗯，来啊！你要玩，给你玩。但是没点。好，你玩高山，你玩高山，这样也可以。我不玩，那我玩高沙。Baby 的男朋友吗？你要问他。他不是他。啊？
我猫，波波你在哪里？我听到波波的声音，但没有看到猫。啊，它在黑色的椅子上。宝宝，猫，亲，没有。哇，长恨歌。哦，鱼柱要不要考虑关一颗啊？被救可啦！干！灌一颗，灌一颗，灌一颗！哇，好多板，舒服哦！干，为什么你还没有开光啊？妈，抓三颗板了！你都是能量套的、哦。没有带篮板，你带主攻套、哦。我要来抛了，抛抛大队。有了，而且还骗了一个帝王意识。难怪我刚刚觉得你有一球盖后仰的距离超远，全盖帽哦、啊。靠腰嘞，怎么那么衰？跑起来。OK， 鬼子就可。戴全盖帽好像很好盖，层层中断。哈妈的，才三段是怎样？有喽！还想走进来啊？我又不会挡。来呀、啊，来呀、啊，我搞！我在盖他呢。哇，我看，那这击球几率也太高了吧？操！中到了，哇，卖的！有大了，再来呀、啊！他第一球，靠一下，你被木森抓走了。哦，冲屁股盖，冲啊！抱歉，屁股我得的刚好不会痛啊。哎，地板王。但火锅好强。但他戴全盖帽，他火锅本来就强了，戴全盖帽感觉就很猛。再来呀、啊！好，我的。哈哈哈哈哈！就是小，我居然没有掉哦。三个角度都试一次，
从左边抛，中间抛，再去右边抛，抛起来，懂啊？谢谢。哎呀，挤不进去，跳步追。看我们两个都不能，我们两个都不能超球。靠腰，高沙要站在比较外面一点，里面不行。还有两秒，不要不要。哦。他空位了，不给他。两秒来不及了呗，我就抛出去了呗，下一场了，下一场。他变红色奖杯了，哎，这样排得到了。对啊，你要换一只了。好，有，不然可能没人。看一下我的集训高沙有没有点满。94个了，该有的都有了。集训高沙，可以。你好了吗？欸，你有他好友吗？大厅。大厅。小包包用大厅。招募队友，欸，我按了。欸，我按了，有看到吗？等一下，我断线了。嗯，断线了。有。有吗？有了。有。欸，这也是你的哦。也是我的。对。好猛哦！一个人要养那么多账号。我，哦，这只没养啊，这只是之前的团友的。然后他没在玩，我就改这只名字。哦，好啊。那，这只如果用盖帽套，他那跳步追波会追到美国去耶。哎呦！哦，空间阵，然后盖烂藤真的吗？你应该用线道吧。好啊。线道手很酸的。其实你可以拿急流，然后断他们的阵。对，也可以。但线道比较好冒一点啊，他们要拿木，那，欸，也没差。戳死他。完了，木声音会成为 Blackpink 的阴影吗？我明天加社团，好啊！啊，你那一只抱抱的逆袭耶，欸，都没有打，我拍我一个。嗯，疯狂撞这一队，欸，RB 战队，超脸的，是他们吗？不是吧？那 RB YX 是啊。哦。直接鬼顶。先顶一个，我的急了。再送他一颗球。好了，不送了啊。他晃不倒你的，不要怕。但是他晃倒我了。我先偷两分回来。好，比赛重新开始。现在球权是他们的，当作我跳球跳输了。冒他，可惜了。好的好的，快点。我可以挖吗？可以。OK 树头游喽。没有。看你妈，你的高沙卡住。那先叠两下超。因为我超就盖不到你哦，妈的，边叠边盖哦。啊，
我的。木木三井。哇，我空了。对，三井超空。干，他拉另外一边。我再拿两分回来。干，不撞停的，好哟。哎，我的。啊？这次还要再玩吗？有吧？都分三井那边吧，我感觉。因为那个藤真根本就没有在看三井。我们回去。天才我就可以扑回这个球。啊！干，跳走了。应该是位置不够近。感谢贝斯卡加入初级抉择会员。速投就好，速投就好。哇！没有。按错了，太贴了，太贴了。好腰了，干，挖到掉，输了。再一个三分球，就追平喽。哎，我的靠腰，整个按慢了。哇！好，不要跳了。哎呀，来不？六。打个三分球。嗯？还是打个三分球能比较好。你那墓最后在哪吧？应该不会抢。
我贸易，我贸易。好。你要打字。哎、干！我忘记这是个老，这是集训的，干。对，像方阵也有问到。干！干！开挂！球嘞！我已经灌进去了。来了。你的川会学这个吗？啊！我的。忘记了。Nice assist！太早了。勝利を呼ぶ男と呼びなさい。私のことは。馬二三。哦。まぐれなるかどうか。やすやすとダンクなどさせると思うなよ。哎，我的 ，no 了。有啊，到了。没。好妖嘞！很帅。还是你手流穿好了，我的话。没有。没有。流畅，他可以这样子啊。上等。嗯，确定性太多。行。勝利を呼ぶ男と呼びなさい。老子。妈，不把我放在眼里耶，我只能自己来了。挥击，好妖，被第二个人给秒走了。没事。小雪声音很好听，肯定的、哦，这游戏都没什么女生的声音，好不容易听到。哎，哎，没爆出来。好球。
抓到。用眼神防守，你有看到那高沙的名字吗？他甩太快了啦，靠，然后慢慢的，他要盖快的。还被顶进了，这是香港还是台湾？香港人。穿过去，就穿过他的巴巴。哎，我的，他好像站太出来了。嗯，没事。多了一步。一分。啊，被猜到了。又要撤移。我在，电话进来。没事啊。好像跳不赢我了。对，应该差不多。干，被猜到了。空接，哎呦，还得是我啊！有大有量，没有。下课。灌死他！给个机会，后仰。干，我已经用帝国追第二段了，就他拉一个三段的，有了，听着吗？我是顶了一圈。我的，加赛啦！反正他跳不赢我，我刚上一个延长赛也这样讲。大回环，他不会盖大回环，其实你可以整场用吃大回环就好了。对啊，帝国，聊起来，拜拜，你不能抄吧？有了，没了。没错，这游戏是故意的。那后仰比较强，就学啊学这个。帝王三分，没有进，哎，没进哦。你刚不是投过一颗了？投过两颗了。对啊，一个空位，一颗那个啊。我也没有。哒哒。原来你有三只账号都叫小雪 baby 啊。小雪，对，还有一只。哈哈。谢谢。好梦。
你们有台湾人，台湾有人叫起司之士吗？有啊，不然就是叫起司。我养一只账号的人就快没了，干真的耶，解任务是一件非常累人的事情。我决定再拿高沙出来烤爆对面，又有点想玩樱木。大部分都是骑士。好，绝命 drop 塔。除了支持香港人。所以解答的知识是香港还是台湾的？哦，原来你想要表达的是这句话，确实。什么意思啊？他说台湾大部分都会叫起司啊，不会叫知识啊，香港才会叫知识。啊。养一只藏就快吐血了，还好我都没有把它当成是解任务的游戏。还是我要。其实你可以玩木生衣。对啊，我觉得我可以耶。嗯，可以。对啊。所以他拿木生衣，他可以赚助攻做防守就好了，对、啊、对面就变得很难打。嗯、啊。对吧、啊？我是真的想玩游戏才会开，如果真的不想玩的话，我任务都不会理他的。所以很多人看我直播，主播你的红点怎么那么多？管他去死。那个不是太重要，想玩再开就好了，不想玩我连开都不会开哦。连扣他一颗。霸王神凤两个。啊。我鬼子壮壮，爱的壮壮。剑。谢谢。哈，来了，路虎狗之打法。我是狗。玩游戏如果玩得像交作业，那是很痛苦，对啊。所以像我明天休息嘛，我可能就连开都不会开了。我明天不会开，所以明天我的本尊就不会上线。等一下十二点的时候我要来收人了。灌篮，靠腰，他们怎么突然有一个人在等？好，你去对面。没有。哇，他手被他大手一挥给拿走了。啊，因为你是带主攻套的，比较不好瞄。有了。原地干拔，基本上开了也没球打，哎，确实哎，没有大的是，我再抛一个，干你娘啊，被抓到了，喂，再抛一个，爽啦 ，OK， 干这真的是太鸡巴了，如果超连放这个。超脸如果放这个的话，然后那个你就会看到这个很有趣的画面一直在那边重现。难怪超脸不能放。但你不觉得传音很难盖那个中断吗？真的，我之前用的时候还不会这样，我觉得藤真有被改过。哎，他们有记是不是？好，抛了。靠北走不过去，我的，皮了。等一下看你表演那个手帽藤真的大啊，不是藤真，小田的大。没干过了。那招很爽。干妈蓝圈的位置都，哎，我发现
新月 baby 你手藤真的时候，哎呦，蛮容易第一时间会跑歪掉的，所以你会觉得好像有点难跟。因为我是手中断的。哦，你是手中断的吗？对啊。你说你平常都是手中断的，不是不是对我。了解。对哦，你是打工具位。我的哥。来了，快点！准备逆转了。等一下，我进去的时候啊，我会往外传，你就接球速投就好了。速投，可惜哇！没事，因为那藤真就只会抄而已，所以你只要按着接球速投，就有那个了，就是空位了。等一下再做一样的事情就好了，你不用什么反跑都不用，你就按着传球键就是空位了，相信我。速投就好了，速投就好了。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不用操作，不用操作。哇，可惜啊。抓不下来，没有。没有啊，当他们那说的太严重了，所以。其实那个三井只要按着接球速投就可以了，哎，那个出去就是大空档，没事没事。我发现小雪不太习惯速投，哎，你好像不太，你好像，因为我看你玩木木或是玩三井，你的好像都不太会随时做好接球速投的准备。有时候啦，我就看就要经常玩的队友才会就有那个反应，因为不然的话我会去捡地板。哦。不然其实是你有机会，有时候其实什么操作都不用，你就是按着接球速投就会是大轰的。有啊，有时候等很长也没人传给我。嗯。因为我刚刚看其实不是这一场而已，刚刚那个小抱抱在拿老仙，他速传给你的时候，我发现你会好像有点愣住，没有想到他会传给你那种感觉。对对对，因为他 很比较少传给我。哦，他去打架。Baby 都跟小智他们打，他们很熟吗？蛮熟的吧。对啊。哇哦。Baby 也是香港人，澳门。真的啊。那也差不多。直接不跳，不是他跳超慢。干你他妈的！为什么第一颗都会进呢、啊？好扯哦。然后他第二颗也会进，恶心的地方是他第二颗也会进。来小灌篮，干！抛，再抛，抛死他！小智都抽彩没？今年有烟火比赛吗？什么烟火比赛？啥意思？哇！忘了。我会盖这个啊，这个我会盖，我来盖这个好了。
那个要预判，那个要直接预判才有办法啊，没有办法我就不要盖好了，帮我们用踩。澳门啊，澳门有烟火比赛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要问一下那个，没去过，好准哦。他的真的很准，他的镜头潜能就是有差。妈的嘞！你以为妈整天都有篮板？好秒！我回给你哦。不行。没事没事。哇！哎、欸、你哎、欸、我今天也遇到一组，他妈的都一直绕到篮筐后面去投了，那个位置超级恶心。我准。严禁哎、欸，一直禁的。镜头的钱呢、啊？对啊，真爽。我意识到了。我知道啊，你有意识到我要盖了，对不对？看来我们的默契还在。竞猜赌谁？我明天会出一篇那个战前报第二周。超难盖的那二段啊。高沙工框有机会改弱吗？他工框其实没有很，他我觉得他工框没有到真的很难盖。其实最主要的问题是他那个抛投，是现在在用的这个东西太难注意了。我盖了，好压了不然我的，好压往反边压，没事。经过上一个礼拜的洗礼呢，我已经看出端倪了。哦，抛死他！开抛！爽啊！一起抛是不是？我也抛，我们也抛。对啊，那抛我们也抛啊！你反正不会输他，我盖他啊！盖！我预判盖把那个灌篮给盖掉了。啊！看你两个跳同一拍了。管你0.00秒就好。但那招爆点我其实不知道到底要在哪里盖，坦白说。我盖投篮啊！啊你试试看那个，你试试看能不能抓那个2.0篮板。看他位置，对啊，位置跑到。对他怕跑到左边去了。跑到再远一点，再远一点不敢关。对啊。好强！极高抛投的一点在哪？抛投通常我都没在盖的。好无聊，那镜头给 Juke 小田有救了吗？不知道哎、欸，发不出。哎、欸，你在那边比一比，然后突然用一般灌篮，那个花型你就被骗。你等下试试看，你比个两下假动作，然后突然一般灌篮，它就变一个。这么难盖，真的看起来是蛮难盖的。哦，你说那抛投的一点哦？哎、欸，没错没错没错，这跟我讲，不是他们都以为你要那个啊，那突然就打一个攻框，反正被盖我还可以捡啊，好爽，加送。盖死他！你不觉得我很会盖那个前倾投篮吗？我已经知道那个锅点在哪了，其实蛮好抓的，就是看他动作起步的那一下。有哎、欸！
哇，你看到？对。福田前凸比帝王强凸还难盖，哎，这是事实，确实是这样，没错。好，哎呦，被瞎跳盖到了。平手了，打两分就好了。看，看着反跑了，一箭三光。嗯，好。啊 ，OK， 进了。那抛投都没什么动作，有啊，我们刚刚追球抛投被盖了，但对面根本就是提早跳啊。没事，反正我们跳球会赢。刚刚也是这样打的，是。哦，梦一朵，好，这样打完我来收人。收人。还是不要盖好了，盖。对啊，不要盖。太难盖了。跑跑跑跑跑。有哦。真猜到了，撞他！哎呦，干他反这么秒！眼睛酸了。哎，靠杯给错人，我的。这颗就不盖了，踩干了就好了。靠腰，不盖又进啊？有了，差一点，进了，一点点。那盖还是不盖好？不知道哎，感觉盖送太多分数了。应该是比较盖比较好，不，重点是那个二段太难盖了，哎、啊，这就是问题点在那边。没有不盖的话，也不会掉那么多分数啊。盖，因为刚刚盖送他太多分数了，想说让小包包练习一下那二点怎么盖。知道了。哦、那个点是真的难抓，输福田有点不爽，还好啦，输就输啊，本来游戏就有输有赢啊，看开一点就好了。只是我在那帮他练那个啊，帮他练那个二点的锅点，看那个能不能练起来。这样打完就修咯，我就开本尊来收人。小雪，结果小雪今天没练球。没有。对啊。不要好、啊、可以啊。完啦，遇到木生一啦。申请满了没办法再申请，所以我现在等一下来处理这个申请社团满人这件事情。技全被坑了，还好啦。你要看对面会不会玩啊？对面不够强的木生一都还好，差太多。
冲啊！冲！这场可能你们会爆一下吧，他打打打。没事。没有。不要跑啊，反正也不会进。他好像他不会撞哎、欸，他想撞直接穿过去了，撞不到。那我的，该。嗯啊，他不会撞，不然这个很好撞说。对呀。他都没按撞，他是想用盖的。哎，我的，一犹豫就漏掉了。有了，他终于撞了，我也在看直播，听到声音了，慢的，哎，你用那个转身的，他应该就撞不到了，就那个转身一点那个，就是你突破不是加传球键会变成一个转身，转身勾那个就没那么好撞了。好妖的，这个人他妈晃倒都不会拉帝王术的。你刚拿到，你也没有天赋吧？我的我的，可以撞。晚安啊！你刚拿到，你有天赋吧？没天赋要上场。就是你开球会偷的那个东西啊，那东西就没那么好撞。那你是带传控吗？啊，你说谁？你是带传控，你懂不？哦，奶奶太好了。45%了，那可以啊。能量套蓝色带极速充能啊，黄色中投篮板，绿色篮板跑动，然后那个大颗的带。篮板竞争加能量跟篮板竞争值的那一颗，然后还有一颗是那个秘密武器。二幺，快！不行，撞！好好，可以。哎。我的很小，没盖到，真的。然后再一颗冲抢篮板，我是这样带啦。但我怎么觉得我的画面直接掉帧呢、欸？突然变快动作。倒了。有光就舒服了，对啊，你洞察就好打了。虽然他那招好像可以扛晃，就是。干。对啊，那招也可以撞。哇，要糟了。我拉着那根木，我有打，差一点点，没有。好了。没关系，要给他自己打也可以，反正他有洞察或是晃倒。嗯。高沙要倒啦，高沙没倒的话，绕腰上来他一个人可以处理。下课篮板。太大。
有喽，有喽，有，你们默契越来越好了。他们也接到了。哎，对，我叫你用这个，这招，我觉得他撞不到，这招超难撞的，因为那个位移太大了。没有啊。他走了。好了，谢啦谢啦。好，谢啦。好球好球。现在打，因为我要先开我的本尊来收人呢、啊。晚安，晚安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我要来收人了。有没有谁已经申请了？有没有谁是申请或是没办法申请的？那、啊、你先看我的条件，就是你不要那种随便爱气氛摆烂、放推人的那一种人，或是喜欢整天在那边刷表情的那种。因为如果被人家抓到的，就是被人家检举，或者是人家有影片存证的话，我就会直接把你踢掉，基本上也不会有第二次的机会。所以我现在要来清一下，嗯。好，可以申请了。我已经按掉很多叉叉了，看一下可不可以申请。二流八晚四，这个好像有看过。升了，哎，你叫什么 ID？申请你要讲 ID 啊，不然那么多人申请，我怎么知道你是谁？疯狂克里斯，CXK， 我瞎了吗？狼叫叮咚海，本土暖男有菊花风中，疯狂克里斯，我的位置还有50个啊，所以不用担心哦。收多一点任务比较好解啊，虽然我对任务没有很 care， 可是其他加入的人还是会想要解任务，所以就把人收多一点。CXK， 还有谁啊？我现在才五，你看我现在收一收也才50个而已啊。有吗？今天这次篮球活动，投篮球活动，投篮球很佛心，皮丘102。还有谁？没有了吧？都有了吧？还有没有谁申请的还没加的？前面没有人讲的话，我前面就先都叉叉。这样就有位置可以进来了。玉浩，GST Rider 没中不佛心，战拎抽吗？还是谁啊？
菜市场啊有。好，有看到了。明天不会开，所以想说现在先收一收。这个誓言求佛好像啊，他已经加入社团了。还有谁啊？给大家再一点时间申请一下，我们等一下就要下播喽。好，那我们人都说完了，我们礼拜天见吧。应该会出一晚安，晚安，晚安。大家晚安啦！明天不会开，明天不会开。对啊，但是我会出一下那个战前报跟那个叫什么、啊？我会出一下那个战前报，还有那个预测那个超联的那个活动。大家晚安啦，晚安，拜拜拜拜拜拜。